在光明处你有人瞻仰，而在黑夜有我们在等你。在天启城，我可许久没有打过架了。天下不肯拔剑，是想拖延时间？是我忘了该如何出剑。忘了？我曾经有一剑名天下第三，是因为我师父李先生他有一剑，剑名天下第二，寓意我为天下第二，谁人敢称天下第一？那你的天下第三，便是自学堂李先生之后，剑术之道便在于你了。我真该和那个家伙换一下，让他来杀你。可我挥不出那一剑了。我还记得创剑时的快活，用剑时的豪迈。可如今，当我提剑而起时，便只觉得兴致寥寥，而后阙剑也没有回应我。好阙只是一柄剑而已。名剑有灵。你这一剑虽然有包容万象的宏伟，但对于我来说却是空洞苍白。因为你的剑意之中有着太多的仁义宽宏，而少了能真正置人死地的杀心。这样的剑我不怕，因为世人眼中的天下，从来都没有我的容身之地。你这一剑杀的是人心，能褪去执剑者的杀意，而我不一样，我出剑便是为了杀人。是啊，毕竟没有一剑可以真的容下整个天下。大家长，拦不住。一个人跑出来喝什么酒？还以为自己是那个任性的皇子吗？心月姐姐，天启四手，青龙使。我就知道，暗河的人来天启城没什么好事。你和苏沐雨那个家伙不一样，韩姨跟我说过，见到你不用犹豫。剑心中心剑万千，是比我还极致的杀人意。看来是我这万千星剑的威压还不够，让你竟然还有时间说话。
是你。不错，是我。就算你来了也没有用。哎呀，麻烦大了。许久不见了，苏哲先生。殿下好记性啊，还记得我？催命铃，夺命环，不敢忘。我现在没是暗火令了，帮我们一条生路，如何啊？当年我护送镇西侯回京，有人花重金收买暗河，取我性命。当时的苏哲先生也曾在占尽上风之时，放我们一条生路。新月姐姐，让苏先生离开吧。放火归山，后患无穷。一定要打！新月姐姐，让苏先生离开吧。苏沐雨厨艺不行，倒是挺会挑的。这饼子不错啊。也不知道尹宗的那帮人对他好不好，不会像对犯人那样给他吃糠咽菜吧？怎么搞成这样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先救尹，其他的等下再讲。这两个人看起来都快死了，先救谁啊？先救头，先救头，我没事。啊，不对，我还撑得住。现在不装了。非也非也啊！我是真的差点死了，只是我机灵躺下，见我对他没有危险，这才放我一马，所以我才没受重伤。不像头，头这是被万箭穿心了呀！你闭嘴！这是遇到了谁？剑法竟这般可怕！天启青龙寺，心剑传音。先把血止住。还真是个坏坯子。我都这般惨了，神医你还骂人呢？用这药，给苏昌河涂遍全身，1日3次，用完了再来找我要。这药便可以了。用这个我还嫌浪费了呢。说吧，你又在打什么坏主意啊？把自己弄得这般凄惨，看起来唬人，但实际上一点内伤都没有。搁我这儿演苦肉计呢？嘘。听说你们刺杀琅琊王失败了，原本已经成功了，但青龙使李新月突然赶来，你为何不替我们拦住他？我也不知你们今日会在碉楼小筑中动手啊！废话，机会稍纵即逝，哪有时间提前知会你们？况且，你们尹宗的眼线遍布全城，我们明明已经发了信号了，为何你们全然不知？反而是李新月比你们先到。告诉你啊，我们大家长若是死了，我定带领暗河众人与你们一决死战。大家长受伤这么重，接下来还会有机会吗？这一次机会错失了，琅琊王身边一定会安插更多的护卫，想要再杀他，就很难了。是，很多时候，机会只有一次。不，还有机会。大家长想要如何？我会召集暗河3家精锐入天启，只为杀他一人。
暗合精锐入皇城。相信我，不会有任何人察觉到。等他们察觉到的时候，就已经死了。我今日已经拿出了我的诚意，也希望易宗主拿出他的诚意，派出足够多的人手前来相助。好。我明白你的这步棋了。嗯，一个苏沐雨，一个你，即便再强，但进入这浩大的天启城中，也只不过是一粒石子砸入了池塘中。但若那带着刀剑入天启的修罗恶鬼全都到达，便有如无数的石子砸入了池塘中，势必掀起滔天巨浪。义布不会拒绝，因为他没有任何理由要拒绝。还真是个坏坯子。哼。宗主，今日我去见了苏长河，他们布局了一次对琅琊王的刺杀，几乎就要成功了。几乎就要成功了，那就是还没有成功。是，任务最后失败了，苏长河身受重伤，但同时，他与琅琊王也结下了死仇。他要求召集所有暗河精锐入天启城。所有暗河的精锐，一旦稍有差池，天启城便会陷入可怕的混乱。宗主，那您的意思是阻止苏长河？不，予他准许。只要是苏沐雨在我的手中，我赌他不敢胡来。看来这醉梦国不仅会让人功法尽失，还会使人陷入一种莫名的昏沉状态。我以为这牢内就我一人。你应该中了毒，无法运用内力吧？不然，你早就该察觉到我的存在了。是，我中了毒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晚辈苏沐雨。苏沐雨，倒是一个挺好听的名字。敢问前辈怎么称呼？我姓卓。卓？你为什么会被关在这里？有人想利用我，有人想杀我，有人想救我，最后我就进了这里。都是别人想，那你想什么？远，活下去，等你长大后成为剑仙，重振我们无剑城。爹，自己小心。爹，爹。
我想求一个答案。什么答案？一个我必须要知道的答案。既然如此必须，为何拖了这么多年，还是没有找到呢？因为当我知道这个答案之后，我必须要做一件事情。曾经的我还做不到。你用了“曾经”二字，相信很快就能实现了。首先，你得从这里出去。据说影宗的监狱，只见人死，未见人生。我的朋友会救我。一个暗河中人，居然用朋友称呼另一个人，你还真是有些特别。若他一直不来救你呢？那便趁此机会多休息休息。你好像对我没有戒心，什么话都愿意跟我讲。因为前辈，你姓卓，只因一个姓氏？是。因为我的父亲便是姓卓。果然是你，阿天。玉安，再次见到我，你好像并不惊讶。醉梦谷，如醉如梦。我早就想到了，可即便这一切都是幻觉，我还是忍不住想和阿爹多说两句。孩子，这些年你辛苦了。阿爹，我会找到当年无间城灭城的幕后黑手，也会重拾属于我们无间城的荣誉。这些年你过得好吗？一个人走到今日，应当很不容易吧？也不全是一个人。这些年，有我的朋友陪伴着我。这醉梦谷发作的更厉害了。玉安，爹爹一直坚信，你可以让无间城重现于江湖。但比起这些，听到你这些年身边仍有朋友相伴，倒更能让我心安。阿爹，这不对劲，才刚入夜，这长街上一个人都没有。你笑什么？今日是除夕，大街上自然无人，就连平日里最勤奋的商贩此刻也都回家了，这有什么好奇怪的？今天是除夕啊。好香啊！的确好香啊。什么东西啊？是油豆腐的味道，普通人家过年会做的一种食物，用比较蓬松的豆腐在油里炸过。有钱人家的话，还会在里面放上肉馅。想吃，去抢一些来。每年的除夕，是这些穷苦人家一年中少有的好日子。不要在这样的日子里给别人增添麻烦。哎，行。哎，你小时候会期盼过年吗？自然。过年那段时光，是一年中少有的好日子。无论过去一年有多少烦恼，似乎在新的一年开始之前，都可以清空。大家开开心心地吃上一顿饭。等到了天亮之时，
一切又是新的开始。你说的太过书卷了。我听别人说，大家喜欢过年，是因为很多平常不舍得吃的东西，只有过年才会吃。普通人家自是如此。我小时候家境还算殷实，这方面似乎没有太大感觉。我给忘了，你以前还是个富家公子呢。你从未过过年吗？从我有记忆开始，我就跟我弟弟一块流浪。后来进入了暗河，在暗河里也没有过年的说法，所以我没有过。可惜今日应该没有酒馆会营业了，不然请你喝上一杯。真是。谁呀？你们是？奶奶不必害怕，我们只是过路旅人，停下来歇歇脚，即刻便走。这大过年的，你们还要赶路啊？对，出来办些事儿，路上耽搁了。成河，走了。哎，孩子，除夕的日子里，只有大城的客栈才开着门，最近的大城，你们还要走4、5个时辰，不如来我家吃个年夜饭吧。孩子，求求你们了，就陪陪我这个老婆子，吃个年夜饭吧。好，请。说给员外那位听的话我已经说完了。苏沐雨，我们该执行自己的计划了吧？成河，我无法背叛大家长。愚蠢！这次三家铁了心要谋你，我会为你铺好路，你只需要做好握住绵龙剑的准备。你怎么这么多年了还没有明白这个道理啊？你永远都是这么天真。大家长与我2人皆有恩情。恩情？他们培养我们是为了替他们去杀人，我们之间并不存在这可笑的东西。只有你真的把安河当成了自己的家。而我却始终做不到这一点。对于我而言，这里只是一个交换利益的地方罢了。他给我们庇护，我们为他杀人。所谓的家人，不过是虚伪的说辞。苏沐雨，哲叔就在外面，若我们一起动手，你还能活下去吗？若哲叔与你联手，我自然不是对手。但凡事总要一试。你要是说得通，你就不是苏沐雨。我真傻，和你白费这么多口舌。慕白，在里面偷听的可还痛快？你是怎么发现我的？因为那个让你来此候着的消息，就是我给你的。哼，咱们都是同族，就该互通有无。谁跟你是同族？苏长河，你给我等着！
陈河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大家长这次一定会死，我也一定要拿到面棱剑。所以，好好想一想我们当年的约定吧。苏沐雨，你去做暗河的魁，以后成为大家长，统帅3家，而我留在苏家，继承苏家家主之位。这马车真有意思啊！如此之大，却能行驶平稳；如此之重，却能日行百里。这是搬家搬三爷捣鼓出来的玩意儿，能不有意思吗？做好这架马车10日以后，他便死了，生病死了。那我若是治好了大家长，我不会得病死了吧？神医多虑了，你可是神医呀！暗河之乱已经开始，不出10日，我们便会得到一个结果，让暗河的水蔓延整个江湖，涌入天启。陈河，或许这一次，你我要对彼此真正的拔剑了。这么多年为我点灯的童子，他是唯一一个任务结束还能够活着的。要带他回去吗？不必了。都快死了，17号，欠你一只手，还你一条命，算你赚了。多少暗涌的情绪，不舍的挣脱，漫漫长夜中寻觅，挣扎爱痛的17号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偷听到你们的任务点，私逃出来巡礼，我来接你回家。那地方也能算是家吗？有家人等候便是家。你弟弟还在那里。如同宿命随波蜿蜒去着，谁能趟过黑暗的河？哪里会有彼岸穷尽一生，为一点光倾尽颜色？辗转悲欢离合，恋恋不舍，思念在夜里醒着，心不由我，情字总无法逃脱。怎么总把自己搞得这么狼狈？反正每次你都会及时出现，我狼狈点儿也没什么问题。
鬼哭院的试炼马上要开始了，各家主唤我们回去。这一天终于还是来了。哪里会有彼岸穷尽一生唯一点光，倾尽颜色。想必你们已经有所了解，待会儿时辰一到，你们就会前往鬼窟渊。每组10个人，只允许留下1个。第一组86号、18号、74号、42号、34号、26号、17号。第一组的最后一位，63号、63号。谁惹了木秋兄啊？生这么大的气！穆子哲，你明知这2人是我苏家属意的，你这般行事，是要与我苏家为敌吗？别给我扣这么大的罪名，我可不敢。我只是在尽我总教习的职责罢了。职责？不把过强的2个人放在同一组，这是3家都默认的。你就不怕我上报提魂殿吗？等他们情深意重，把彼此看成兄弟的时候，再让他们自相残杀。合作在一起，不要走散了。看起来也没有办法与你走散了。全都来了。谁都知道你们剑术高超，与其1对1跟你们单打独斗，还不如合力把你们都杀了。我们剩下的再斗，还有几分生气。那便来吧。八节制，刀剑合十，攻守戒备，决一切生机。要生死战，唯有一途，一二入局。我为尔。要破8节阵，唯有牺牲1人才能找到突破之口。我们2个同时上，算怎么回事？我知道，我来。
有深夜喝下残风，冥冥中相那我走了。回头望云都乱岗，闭上眼，月暗之上，谁觉家乡天地长空？等空出世，扭转乾坤。风雨小子里更深，走在我脚下，我不寻根。借一生不爱也不恨，经历穿越大河，众生一夜的人满泪痕。你留了珊瑚中身份，请忘记我是谁，因我也是我们。三五一生，世界将无知群像，向这里出滔滔，而雷不我东风起，此反风云，比天真高。江州北风霜凛凛千万顷，一流水沙背负大江，心了体万里。刀光剑影出鞘，一波好人仰天长啸。手如履薄冰，谁弹起恨你？传至光明，无悔脚下不胜履。只剩我们2个人了，所以你疯了吗？你这疯子，停下来！我跟你说过，你的恩情，我迟早会还的。我不需要你还。你此前替我做点灯童子的时候，已是还了。暗河的规矩，10个人只有1个人能走出鬼窟园，成为3家之人。你若不成我的情，我们2个人都得死。一定会有办法的。我去和他们说，他们享有最顶尖的资格，而我们俩是他们这些年里遇到最好的种子。他们不会愿意就这么失去我们的。你太天真了。你把手放开！你把手放开！只要足够强，便有资格天真。谁醒了？啊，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梦到
一些很久以前的事儿。邪魔外道，无尽无身。我们是邪魔外道，难道你们要救世人不过是些魔障，看我一剑斩了你们！不好！大家长，人在虚弱时，邪气便会找机会侵染人的身子，做噩梦是正常的事。大家长不必担心。大家长可还安好？毛头，是。神医啊，你此生救过多少人？这我哪里记得得？加上唐二老爷，我此生杀过832人，很多人我甚至不记得他们是谁，但心底里总会有一个声音告诉我，那是我杀过的人。其实我不怕这样的梦。当他们出现的时候，我会拿起手边的剑，将他们斩杀得一干二净。我既然杀得了他们一次，那么自然我能杀得了他们第二次、第三次，无论是梦境还是现实，都不会有任何区别。但这一次，当我拔剑的时候，发现手里的剑已经断了，需要让沐雨快些回来。难道大家长就不害怕他在这个时候背叛你吗？不会的。哎呀，坐了许久的马车，累了。小上火，你这个样子能追到鹰，你到底是什么安排啊？追得上。大家长此行北上，无非就是想拖延时间，按照他的手段。老爷子有没有事儿我不确定，但是我们这一批跑腿的，定是要被他清算。所以在我这儿，大家长必须死。然后呢？我对于苏沐雨的安排应当已经到了，让他见见几个故人，拖延一下他追上大家长的时间。驾！
昌黎，宇哥，好久不见了。昌河派你来的。啊，是大哥让我来的。他说让我拦住你，实在不行就哭到你心软。他是不是觉得我不会杀你？他自以为能猜透我的心，可我杀过这么多人，我也有无法控制住自己杀心的时候。若我想杀你，你早就死了。叫宇哥。老师，你口中的老师这2个字，放在我的身上，我可不敢当。苏轼先生，许久不见了，苏沐雨。昌河为了拦住我，居然把你也请来了。不必怪昌河，是我自己想来的。我想此事之后，或许我们便没有相见的机会了，就自请来此见你一下。顺道下一局棋。我在赶路，没有时间。若有机会再见先生，回到暗河，我定去藏书阁拜会。若我没有做到让你下完这局棋，昌河或许会杀了我。先生来此，是想劝我和昌河联手。你们是暗河这100年来最不可思议的搭档，一起联手破过许多危局。这一次，我相信你们一样可以做到。我听昌河说，4年前你们做过一个决定，他当上苏家家主，你当上大家长，成为执掌暗河的新主人。那他有没有说过，我并没有回答他的决定？大家长他值得你这样做吗？这个问题的答案重要吗？沐雨，当你用一个问题来回答另一个问题的时候，就代表你的内心并不坚固。可这问题没有答案，只有选择。我在苏家待了将近10年，昌河与我更是从同一座炼炉当中走出来的师兄弟。准确的说，我们都是家人。昌河那样的人，可不会把老爷子他们当作家人，他只是把你当作家人。可如今我是魁，我的父亲曾教过我，承诺是比生命更重要的东西。先生您也说过，没了承诺，收了钱的刺客便会因为更多的钱而转头去杀自己的主顾，那么到最后秩序变乱了，刺客便没有存在的理由，暗河也没有存在的必要。你很聪明，但有时候太过于执拗了。已经沦为杀人的棋子，若心中还不存在点执拗，那么活着也像是死了。先生，你败了，告辞。
宇哥，你赢不了的。三家家主对大家长这个位置觊觎很久，这个机会他们不可能放过。即便大家长最后把生医好了，他们还是会不惜一切代价把他杀了，这是个必死之局。即使死局，那么长河他到底想做什么？他想改变暗河，跨过暗河，便能到达彼岸。彼岸之处不再是长夜，而应有光明。和我们联手吧。大哥的意思是让大家长在一个合适的时机死掉，死之前他把绵龙剑传给你，你执掌暗河，而他则去扫清苏家的障碍，成为苏家家主。到时候其他两家再有不满，你们便联起手荡平暗河。宇哥，抱歉，我有我的选择。大哥说了，若你拒绝，那他就自己当这个三家之主，到时候不管谁挡在他面前，他都会杀死，包括你，他这一生最好的朋友。木鱼，道阻且长。行，则将之。驾！先中毒再解毒，以身试毒。倒是有种不疯魔不成活的意思。只是我不太明白，为了几张银票，神医愿意为我以身试毒？自然是不愿意啊，我又不傻。不过我有一个办法，既能感同身受的了解大家长体内的毒，但同时又不会死。什么办法？移魂大法。药王谷的秘术移魂大法，若是一旦对某人施用此法，就能和他无感共识。他的过往和此刻的想法，都无法逃脱施用者的眼睛。若是遇到意志薄弱者，甚至能彻底占据他的意识。我初听到此门功法，还曾感慨，这哪里是医术，分明是邪术。确实，医者行医，治的是人身体里的毛病，而移魂大法却能治人心病。不过我这次对大家长施用移魂大法，为的是彻底去除你体内的毒。至于大家长你心里想的那些嘛，我可以试着不去看。若是一旦施用移魂大法，那我的性命自然是全在我白鹤怀的掌控之中了。届时只要我想，可以随时杀死大家长。我想试试。大家长能活几日就让他活几日吧，反正我们抓紧时间找机会，先把那小神医给杀了就是。大家长和那个神医有地质摄效保护，你那么有信心？哎呀，我派人传了封信，去向了北面那座皇城，里面有一个人出身唐门赫赫有名，是唐二老爷最亲近的弟子。九江琵琶亭内3道暗器震惊天下，是可以与司空长风、百里东君等人齐名的高手。唐灵月，我不知道大家长为什么要杀唐二老爷，但我知道唐二老爷死了，最想报仇的人一定是唐灵月。
护送大家长离开。快！是。难得有片刻喘息，又要赶路逃命了。等你治好我，便无人敢来了。找到你们了，暗河。龙须真，你是唐门的人？唐门，唐连月。唐连月，原来是天启城4守护之一的玄武使啊！我要找的人不是你，你们大家长在哪？我要见的。纵然你是玄武使，但这里一不是天启城，二我们暗河也不听朝廷的指令，大家长岂是你说见就能见的？我并不是以天启城玄武使的身份来的，是以唐门弟子的身份而来。你们暗河的大家长杀了我们唐门的二老爷，这笔账我来负责清算。这个消息玄武使是怎么知道的？如果是子虚乌有的事儿，那该如何呢？想必你们大家长早就走了，留你在此处断后，与我说这么多，不过是想拖延时间罢了。想走？今日这样精妙的暗器手法，这就是白小堂冠绝榜上数1数2的高手吗？荧惑纸蝶和幽冥珠，你是暗河木家蜘蛛女。我不喜欢这个代号。小伎俩，你以为以荧惑纸蝶为掩盖，让这幽冥珠悄悄接近我，你毒丝偷袭，我就不会发现吗？真是自以为聪明的傻子。你在幽冥珠里放了什么？自然是霹雳堂雷家的霹雳子了。你怎么会有雷家的霹雳子？早年执行任务路过霹雳堂，很多雷家的少年郎都曾拜倒在我的石榴裙下，当然是他们双手奉上来讨我欢心的。不过我跟你说这些做什么？童子点灯，阴魂索命。可曾记得昔日也差点做这点灯的童子？穆家穆英真，你敢与我动手，